马有垂缰之意，犬有食草之恩，羊羔跪乳报母恩，猿偷鲜果自奔，猪只罗网护体，鼠盗鱼粮防身，梅鹿见食等成群，是无义之人可恨。今天呀，咱们就要说说这草原上的无义之人阿姆尔萨纳了。至于这阿姆尔萨纳到底是无义之人呢，还是为了民族独立而奋斗的英雄，在这段书结束之前呢，咱们一定会好好的分析分析。这话说呀，这大清朝两路大军，第一支西路军呢，由这个一等武艺谋勇公赵惠带领，另外一支呢是北路军，由这个亲王成衮扎布带领。在这墨西蒙古的草原上啊，搜山捡海的就开始逮这个阿姆尔萨纳。这阿逆呀，自叛清以来啊，说实话活得实属不易。刚一起兵叛清啊，就有人响应他，谁呀？就是南疆的小和卓霍济寨。可是没过多久呢，这小和卓霍济寨一看呢，这阿姆尔萨纳根本就没有统一墨西蒙古这片草原的实力，跟着这个阿姆尔萨纳混呢，不但前途没链，弄不好啊还会被这八旗大军一口吃掉。所以说呀，这小和卓霍济真心一横啊，对这个阿姆尔萨纳就来了一个反戈一击。哎，这阿姆尔萨纳这几千人呢，一下子就让这个小和卓的几千人给打散了。这小和卓霍济丹呢，抢了阿姆尔萨纳的辎重，哎，跑回了南疆。咱们放下他不表啊，单说说这穷途末路的阿姆尔萨纳。这阿姆尔萨纳呀，也只能带着几百人，哎，有说是一百几十人的，跑到了哪儿啊？邻国哈斯克。您可别看呢，在这草原上已然穷途末路的阿姆尔萨纳，哎，在这邻国眼里啊，却成了香饽饽。可不光是这个哈斯克想收留他，就连俄罗斯也向他抛来了橄榄枝。那他们都是什么意思呢？实际上啊，他们都是想利用这个阿姆尔萨纳在墨西蒙古这块草原上啊，培养一支受自己控制的傀儡政权。他们都知道啊，这鄂鲁特啊，也就是啊这准噶尔汗国的主体民族，那人性浑横浑横的。他们这两国呀，都比邻准噶尔汗国，这两个国家呀，谁也不愿意挨着一个强大的蒙古帝国。不过那更不愿意的，他们是不想看到这块疆土啊成为大清的版图。清征准噶尔之战一打，他们就都起了贼心了。他们乐意看见这个北疆准部啊现在这种乱乎劲儿，于是呢就想趁乱扶持自己的傀儡政权。这阿逆也权衡利弊之后啊，还是决定去投靠这个哈斯克的阿布赖汗。您别看呢，这后来这阿布赖汗呢，给大清朝廷、给乾隆皇帝写的这些国书啊，都跟舔狗一般。这会儿啊，他是没看出啊这事情的严重性，于是啊，他就把这个阿逆收留了。他不但收留了阿姆尔萨纳，还让这个阿姆尔萨纳带领着他的哈斯克兵跑到啊原来准噶尔汗国的地界去打古草。去打什么古草啊？也就是啊去抢劫这个清军的辎重。那您想啊，这抢劫辎重咱们先放在一边，哎，这个收藏的这个阿逆，那这清军能干吗？于是当时啊，这个大清朝在前线的总指挥大帅哈达哈就向这个阿布赖汗提出了交涉，让他交出阿逆。面对这个大军压境，这阿布赖汗呢倒不是很强硬，不过给出的答复啊，不是没看见呢，就是找不着。这期间呢，又经历了这个漠北蒙古的彻邑之变，哎，这个清衮杂卜的叛乱，还没等着叛乱平息呀，这墨西蒙古又反了两位乾隆皇帝刚刚出封的大汗，就是这个噶拉藏多尔济和巴亚尔。这会儿的阿逆呀，趁乱也赶紧跳出来和这个噶拉藏多尔济和巴亚尔会了盟。会盟以后达成了共识，别管以后啊谁来做这块草原的大汗，现在呢都应该啊是枪口一致对外，先把这八旗兵赶跑了再说。可是这帮叛贼啊，谁也没料到，经过这么一乱呢，这大清国呀换帅了，赵惠来了。这回啊再向着哈斯克可汗阿布赖要人的
可不是哈达哈了，是赵慧。这阿布赖可早就听说了，哎，这赵慧也在这个草原上对这个准噶尔人呢实施的叫做赶尽杀绝，根本就不接受投降。当然了，这里边的原因呢，咱们前几番书我没少讲了，这儿咱就不多废话了。哈萨克的阿布赖呀，可就没有原来那么气儿足了，低三下四的，可就向这个清军，向这个赵慧乞和了。哎，昨天呢，咱们就正讲到这儿，关于这阿布赖是怎么处置阿姆萨纳的，说法不一。这阿布赖大汗呢，自己和这个清廷是这么交代的。他说呀，这阿姆萨纳再次来投的时候，身边呢只有28骑。这会儿呢，我哈萨克汗国呀就有归顺大清的心，看到这个阿逆来投啊，先把他稳住，在夜里呀偷偷的放跑了阿逆的战马。可是这阿姆萨纳非常机警，在夜里巡视的时候，发现他自己的战马被放跑了呀，他就起了疑心了。于是啊，他也没顾得叫起了自己的这些部众，哎，当然了，也就是20多人呗，带着自己的家人呢，偷偷的从草原上趁着夜色就跑了。那跑了也没有办法呀，这哈萨克人呢就只有逮住了他这些部众，献到了赵慧的大营当中，其中啊就包括这阿姆萨纳的侄子达什车灵和宰桑齐巴汗。据他们说呀，这阿姆萨纳带着8个家人向俄罗斯方向逃窜了。还有其他另外一种说法，这另外一个版本呢是这样介绍的，说这个阿布赖汗呢根本就没想把这个阿逆啊献给八旗军，实际上啊是他亲自派人护送着阿姆萨纳和他的家人一同啊到了这个沙俄的边境，那边就有俄国人呢把这阿姆萨纳接应到了俄罗斯。那这个乾隆皇帝得知这个消息之后啊，立刻命李藩院写了一封外交照会，就交到了沙俄手中。那意思就是说呀，你赶紧把这个叛贼给我交回来。早在这个尼布楚以后啊，这中俄两国就签订过条约，双方不能啊收留任何逃逆之人。这沙俄这股啊揣着明白装糊涂的装孙子劲儿啊，全世界简直就没谁了。他先说呀，谁？阿姆萨纳？不知道，没看见，没来我这儿啊。然后啊，被这个大清朝廷的这外交诏书挤得急了，他又说，哦，好像是有这么码子事儿。哎，不过呀，这个过这个界河的时候掉河里淹死了。后来呀，实在是躲不过去了，因为啊，这个在前线的赵慧已经派出细作侦查出了真实的情况，并且呀，截获了这个沙俄的信使，还缴获了这俄国总督啊和这个阿姆萨纳之间的通信。于是这俄国人把脸一抹呀，又变了，干脆跟这个大清朝廷和乾隆皇帝就直说了，不给。为什么不给呀？是因为这阿姆萨纳他是一个独立国家的君主，他并不是这清政府所说的大清国的叛徒，所以说呢，我们也没有义务按照条约把他交给你们。这乾隆皇帝一听就急了，于是让李藩院再次修书召会沙俄政府。这阿姆萨纳是本朝的双凤亲王，还有官职是定边右副将军，并且呀，这印信和当时册封的诏文还在，你们怎么能抵赖呢？如果沙俄政府拒不交出阿姆萨纳，那么八旗大军将进入沙俄境内，抓回所有叛逃到俄罗斯的准噶尔人。于是这俄国人也慌了，这沙俄政府啊急忙的就通知了西伯利亚总督，让他们赶紧的把这阿姆萨纳交给这个八旗兵也就完了。可是这西伯利亚总督啊回信来了，晚了，这阿姆萨纳死了。那么说这是真的吗？哎，这还真是真的。据这个俄史记载啊，乾隆22年，也就是公元1757年的7月28日，这阿姆萨纳呀就逃到了沙俄的县米巴拉丁斯克，随着这个赵慧派出的细作，总在打探他的下落。这俄国人怕暴露他的行踪，于是啊就把他送到了亚美舍沃。就在这期间啊，这阿姆萨纳他得了天花了。这会儿的大清朝廷啊和这个前线的赵慧往这俄罗斯派出了很多侦察阿姆萨纳下落的细作，
这俄国人想把它藏哪儿呢？于是啊，就把这个阿尼啊藏到了托波尔斯二十俄里以外的一个叫做库杜斯克的酒厂。有人说呀，这是俄国人把这个阿尼藏起来了。实际上，我怎么想，这是俄国人把它隔离了呢？没过几天，就在这个1756年的9月15日，这阿姆尔萨那就病死在这个叫做库杜斯克的酒厂。那这大清朝廷他信了吗？信了。因为这个前线的八旗军呢，立刻就派出了验尸队，跑到这个俄罗斯啊，去验证了这个死人，他就是阿姆尔萨纳。这乾隆皇帝说了，这东西太可恨了，我们活着呀，要见着人，死了呀，要见着死人。必须把这阿尼的尸首啊给我运回来。哎，这俄国人呢还就真拿出来这秃尾巴狗的横劲儿，就是不给。可是也没办法呀，这俄罗斯啊实在是太远了。这乾隆皇帝在震怒之下呀，也没有别的好办法，一怒之下就驱逐了所有在北京的俄国传教士。哎，这一下呢，在乾隆年呢，这罗刹面算是空了。这时间一长啊，这乾隆皇帝也想明白了，既然呢人已经死了呀，也起不到煽阴风点鬼火的作用了，干脆爱怎么地怎么地吧，这尸首呢不要也罢。作为现代人的我呀，想想啊，这唯一的损失呢，可能就是这乾隆皇帝啊少了一个用人脑壳做的酒杯。这苏联人写了一本啊叫做《准噶尔汗国史》，对这个阿姆尔萨纳呀有了一番评价。他说这个阿姆尔萨纳呀是达瓦齐的盟友，而后呢又成为死敌，起先背叛了自己的民族，投降了清帝国，而后呢在2年的时间里啊，又领导了反对征服者的解放斗争，成为了这场解放斗争的旗帜性人物。就这样啊，结束了他短暂的疾风骤雨般的一生。蒙古人民呢永远怀念阿姆尔萨纳，并把他呀当做了最后一个反对外国征服者的全民解放运动的领袖，当做一位争取蒙古独立的英雄来展示和怀念他。那咱们来分析分析这句话啊，这几句话呀让我看来他纯属是扯淡。哎，扯淡。我们纵观的这阿姆尔萨纳短暂的只有35年的一生，我们可以总结出这个人实际上啊是被权力欲望迷住了心智的人，和这个达瓦齐搞叛乱实际上啊就是为了多分一些在这个墨西蒙古的利益。可是实力不济，手腕不强，没争过达瓦齐，于是啊干脆就叛逃到了清朝，并且引着亲兵入疆，回到了他的祖国。他所谓的祖国，实际上准噶尔汗国那会儿还是他的祖国吗？并不是。他接受了大清朝廷的亲王双凤，并且呀成为了大清朝廷的定边右副将军。他在接受这些爵位和官职的时候就已经发誓效忠大清朝廷了。在之后的几次草原势力割据当中啊，他对自己本民族的同胞哎也是非常的不客气，该杀杀，该抢抢。反叛失利以后啊，又毫不犹豫地投靠了哈萨克和俄罗斯。我相信呢，他潜逃到哈萨克和俄罗斯之后，一定也会宣誓效忠当地的君主。己姓家奴，反复小人，就这样的人怎么能称之为民族英雄呢？那么我们都知道，后来叛乱的小和卓霍基瞻，他的脑壳啊被乾隆皇帝做成了酒碗，现在啊还流传于世，就藏在台北的故宫博物院。那么这阿姆尔萨纳又留没留下什么遗迹呢？哎，有，就在新疆的科克多海。我虽然没去过那儿啊，但是听说有一首歌挺有名，就是写那儿的。在那个景区里啊，有一座山很有名，叫做神钟山。这座山呢，它真正的名字其实就叫做阿姆尔萨纳峰。它为什么叫这个名字呢？就是因为啊，在乾隆22年的某一天，清军曾经啊追击阿姆尔萨纳至此。当这个导游啊讲到这个名字的由来的时候啊，可能会给您讲一个凄美的爱情故事。可您别听他的，哎，因为我这个是正根，他那个大概齐啊，哎，是编出来的导游故事。他们会告诉您的这座山呢叫阿米尔萨拉峰，实际上不对，这座山峰的名字就叫做阿姆尔萨纳。这阿姆尔萨纳的故事啊，哎，也就差不多要结束了。那么明天咱们聊点什么呢？明天的书啊，您可以理解为是大小和卓之乱的开始，也可以理解为是清征准噶尔之战这段书的拾遗。
那么不管怎么说，今儿天不早了，咱们有什么话呀，明天接着聊。